正业，对不对？拿着中部动脉特产，陈柏伟你也靠谱，那个翻译黄小凯文，陈柏伟，动赞，陈柏伟，动赞，不断的应和中国，那这是我们的悲哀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很清楚，这一场仗不是一个民进党跟其他政党之间的竞争，2020的大选是一个台湾跟中国的对抗赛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要很清楚今天的战略目标是什么。今天的战略目标在这边，我跟各位讲，中国对我们的渗透在过去几年已经非常非常明显。彰化过去有一个最著名的例子，大家差点五星旗的那个庙，大家应该都有印象。这只是其中一个很小很小的例子。那现在他们有非常非常多的反扑，非常非常多透过媒体也好，透过假讯息、内容农场的网站，用各式各样的方式在进行对台湾的干预跟渗透。从地方的最基层的社区的单位，到部分的宗教系统，一直到我们的媒体，每一个层面里面，你都可以看到都中国渗透的影响。事实摆在眼前，非常非常清楚。从新疆、西藏到香港，我们看到血淋淋的例子。但是我们的韩国瑜市长，他还是主张九二共是一个中国，而九二共是一个中国，在习近平的口中很清楚的，就是一国两制台湾方案。不管是韩国瑜市长，还是郭台铭，我相信他们会继续走向这个，说服台湾民众，只要跟中国做生意，维持好关系，台湾人民就能够有钱，就能够发大财。但是各位，我们要很清楚的，在明年的1月11号的大选，告诉他们，这不是我们要台湾未来，对不对？我们要赚钱，也要赚有尊严的钱，对不对？这些在中国做生意的台商或其他的资本家，必须面对中国的压力，卑躬屈膝的向他们低头。我们要让台湾的每一个厂商在世界上面，我们不需要再一次的被迫表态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，明年的选举非常非常关键，并不只是一场民进党跟其他党派的竞争，我们要让所有台湾朋友知道，这是台湾跟中国的对抗，而我们对抗它的方式，必须要先强化台湾，对抗中国，好不好？